对于这个问题呢，首先我们应该知道的是，戴牙套是不会引起牙龈萎缩的。就是您是不是牙龈萎缩与戴牙套根本没有直接的关系，因为有些人没有戴牙套的话，他牙龈萎缩的也很严重，而有些戴了牙套之后，他牙龈并没有出现萎缩，所以这个牙龈萎缩是与你的牙周状况相关的。如果你的牙周不好的话，会出现牙周萎缩、牙龈萎缩。牙龈萎缩它会引起一些不美观，比如说我们临床说的黑三角。那么我们戴牙套有对于一些患者来说，戴牙套可能会引起牙龈萎缩，也是因为患者没有认真刷牙，有一些软垢、牙石沉积在牙龈的边缘，这个时间长了，牙结石的刺激或菌斑软垢的刺激就会引起牙龈萎缩，而对于一些牙周病的患者更容易引起牙龈萎缩，戴牙套的话，但是也是跟患者自己。你的口腔护理、口腔卫生有关系的。